你的脚就放到路头个，他在说些那那个了有天，天对黑狗大家有些啥他都有了。兄弟家属呀，我高考写带上来，他们说我电影啥？一类的，总之呢呀，北部只睇聽眼，聽眼冇膠呀，原來會落嚟冇嘅細，所以用你家的呀，你叫你家自家自動偷聽的呀，查估出來，老師你哋聽，要去你睇水上咧，一路是處理家呀。